霍启刚跟跳水皇后郭晶晶去年八月诞下宝贝霍中熙，转眼间霍小宝已经九个月大。在之前媒体曝光的照片中，小家伙眼睛大大的，萌翻众人，真是遗传了爸爸霍启刚俊朗的容貌，不知道会不会遗传到妈妈的运动细胞呢？现在孩子还小，可能是个未知之数，但是身为妈妈的郭晶晶已经迫不及待要培训霍小宝的水性了。日前有杂志拍到郭晶晶同她母亲在霍家大宅游泳，抱着霍小宝练水，郭晶晶换上三点式泳衣，先到泳池四周观察安全，之后霍小宝换了红色连身泳衣，在泳池内的霍小宝相当活跃，表现兴奋，郭晶晶抱着儿子在水中转来转去，哄得霍小宝哈哈大笑。两母子最后在泳池玩了接近一个小时才上来。此组照片曝光后，不少网友猜测我们的跳水皇后一定能培养出一个跳水小王子的，霍中熙看好你哦。东星娱乐整理报道。